室友热爱泡菜国文化，为了打造水光肌，他不知道从哪儿搞来个鲑鱼精子美容液，偷偷往脸上打。可他那套二手针管从不消毒，大夏天的，那液体腥得让人作呕。我劝了几次未果，无奈只能向辅导员举报。他的美容工具被没收，海选也没通过，于是将所有的怒气都发泄到我身上。哎，西巴，你知道鲑鱼精子多稀有吗？小崽子，你就是嫉妒我要出道，非要毁了我是吧？他在我水杯里下迷药，又叫来自己尖头眼小的泡菜国男友，将我霸凌致死。在睁眼，他正嘟着嘴唇练习脸颊比心。打了针以后，脸好像真的更透亮了哎。你说是吧？我藏住眼中冷意，夸张捂嘴。哦莫，真的哎，你还不赶紧多打几针？当我猛地惊醒时，室友于恩娜刚打完美容针，她对着镜子嘟着嘴，一边欣赏着自己的脸，一边练习脸颊比心。我感觉那鲑鱼精子真的有效果，这2天我脸明显亮多了，你说是吧？我喘着粗气，满头是汗。上一秒我还被人按住脑袋，往脏污的拖把池里塞，窒息和屈辱感几乎要吞没我。可现在刺鼻的腥臭味却让我觉得莫名的熟悉。我赶紧低头，腹部剧痛的刀口不在了，我的手指也没被踩断。我这是重生了。西巴，我和你说话呢，你聋了？于恩娜尖锐的嗓音让我一阵恶寒，一下子清醒过来。前世室友于恩娜痴迷泡菜国文化，从穿搭到生活习惯都向泡菜国靠拢。早起一杯冰美式，晚上出去喝酒，天天张口闭口就是泡菜语。研究生宿舍就我们2个人，我实验多，忙起来也不经常见面，所以我本着都是成年人，只要他不打扰我，我就对他混乱的生活作息和崇洋媚外的发言纯当看不见。但是一个暑假过去，他不知从哪儿搞来什么鲑鱼精子，说是能美容，用淘宝兔立方买的不合规针管往脸上打就算了，还弄得一地都是，从不收拾。那液体又腥又臭，隔夜过后更是比石楠花味还冲，每次闻到那味，我差点都把隔夜饭吐出来。想到前世我的下场，我差点耐不住满腔怒火，就要下去暴揍他一顿。但白炽灯照在他脸上泛起了诡异的反光，很像猪刚鬣。看着他那张透光蛮化的脸，我眼珠一转，又笑了。我故意夸张地捂住嘴道：哦莫，娜娜，你这几天皮肤真的变好了哎，好像泡菜国那个女明星什么什么乔的。于恩娜眼皮翻飞白了我一眼，脸上是嫌弃的表情。你说宋乔？她年纪那么大，哪能和我比啊？她嘴上这么说着，但是歪了的嘴角还是出卖了她。不过你说的没错，我皮肤果然透亮多了，这就是我要的水光效果，这玩意真有用。看着他将刚用完的工具随手塞进抽屉，又把吃了一半的零食一把挥到地上，好不容易清空出一片干净地方，又各种找角度自拍，生怕将他乱糟糟的地盘拍进去。我心中冷笑，想到前世我作为生物系的学生，看着他用明显粗制滥造的二手针管，还有不经过消毒就直接上手的操作，没忍住皱起了眉头。什么鲑鱼精子我不了解，他满脸油光和打柳的刘海我也不了解，我只是好心提了点建议。二手注射针管很不卫生，很有可能传播血液疾病，而且你不消毒，伤口很可能感染发炎的，你要不还是找一家美容院吧。结果于恩娜怎么说呢？她说我嫉妒她长得好看，才找借口阻止她变美，还说女人一辈子的功课就是变美，像我这种天天不打扮的土鳖，没资格评论她。我当时火就上来了，和她一顿掰扯。但现在我想明白了，老话说好言难劝，该死的鬼，她作死我干嘛拦着她？而且这一事，我不仅不拦着，还要亲自看她自作自受。想到这儿，我走下了床，凑过去小心翼翼地问道：娜娜，这鲑鱼精子你还有吗？我最近晒伤了，皮肤疙疙瘩瘩的，我也想打一针。果然，于恩娜见我下床，屁股一挪，挡住了抽屉，警惕地看着我。你知道这鲑鱼精子多贵吗？1吨鲑鱼精子才能提取那么几颗美肤 DNA， 这点是从我亲戚那儿拿的，就这么多，用完就没了。我可以花钱买，只要能变美，多少钱都行啊！别吹了，你一个天天穿拖鞋的土包子，家里能有几个钱？我告诉你，就算把你家房子卖了，都买不到几盒美容液。于恩娜撩了下刘海，白了我一眼，她轻蔑的语气倒是把我弄得一愣。我低头看了下自己 Cross 的洞洞鞋，又看了眼身上没有 logo 的 Loro Piana 亚麻衬衫，最后停留在手上的江诗丹顿，陷入了沉思。我爸告诉我，出门在外打扮一定要低调，再加上我们省鞋就是拖鞋，我一直习以为常了。搞了半天，我在他眼里是落魄户。我一时语塞，清了清嗓子，才继续装下去。钱我可以借呀，女孩子谁不想变好看？谁不想变成张英那样肤白貌美的大美人？啪的一声，于恩娜摔碎了化妆镜。她算个什么东西？她哪里好看？她……于恩娜没继续说下去，而是怒哼一声，不再理我。而我知道于恩娜为什么没继续说下去。张英是我们学校公认的校花，我见过几次，腿长身材好，简直就是人间芭比，天生的明星。特别是她牛奶般的雪白肌肤，毫无瑕疵，就算是在人群中也能一眼找出她，所以她被叫做牛奶学妹。于恩娜想要找出她的缺点，但是却说不出，因为她美得太客观。于恩娜也很漂亮，所以学校里总有人把她们对比，甚至还弄出了什么校花打头，还有文艺舞台评比，每次张英都不出意外的压她一头。很多人说张英是中式大美女，而于恩娜美得有点小家子气。于是整个晚上，于恩娜都没再说话。但值凌晨，她下桌的灯都没熄灭，我扒开窗帘一看，她果然被我的话刺激到了。只见她桌上摆着几个小瓶子，里面的浓稠液体在灯光的照射下散发着绿色荧光。于恩娜用脏兮兮的针头抽了一瓶，好似觉得不够似的，她很快又抽了一瓶。这次她没有打在脸上，而是对准了自己的脖子来了一针。针管很粗，这么粗的针我只在俄罗斯新闻上见过。于恩娜却像是习惯了，眼准手快，猛地扎进去。那一瞬间，我下意识摸了摸自己的脖子，绿色的粘液很快堵住了针管，她就拔出来，不停摇晃。又堵住了，她就兑了点自来水。
我看得全程眉头紧皱，但是那神秘的鲑鱼精子还是引起了我的好奇心。青衣美我知道，千奇百怪的美容项目我也有所耳闻，但就是这个鲑鱼精子，我总觉得有说不出的奇怪，又很熟悉。我偷偷掏出华为手机，拍了几张实况照片，就快速缩回了被窝。双指放大一看，赛若菲法国制药公司，我觉得这名字好耳熟，但是比起名字，彻底看清楚那鲑鱼精子的一瞬，我差点没忍住惊叫声。那小瓶子里的液体居然在动，瓶中粘稠的绿色絮状物像海藻一样，其中好像有球状的活物在动，黑色中透着白色的瓤心，一跳一跳的，活脱脱是活的卵细胞。我咽了口唾沫，前世我只以为他弄的是什么三无产品或者民间偏方，加了激素顶多烂脸，可现在看来，这就不是烂脸的问题了。不停往身体里注射活的鲑鱼卵，按照生物学的理论，卵细胞将它的身体当作温床，胚胎细胞分裂就会发育成幼虫，再蜕皮成为虫卵，定居人体，孵出幼虫后，还没等我思索出结果，就被音量拉满的电子音乐炸了一下捂住耳朵。我一把扯开床帘，发现于恩娜换上了一身打歌舞台的衣服，对着手机卖萌撒娇，面前至少架了4、5盏补光灯。要不是看了手机，我还以为现在是白天。她见我探头出来，狠狠地剜了我一眼，接着又旁若无人地录起跳舞视频了。心里憋着闷气，我却什么都没说。躺回床上，我默默掏出了手机，点进了于恩娜的微博。泡菜国在中国办了一场海选，要选5个中国人去泡菜国训练，效果好就可以成团出道，引起了不小的热度。能在舞台上绽放自己，是千载难逢的机会，甚至许多小明星都主动曝光去参加，自带流量和热度，更别提那些财力雄厚的素人了。于恩娜做梦都想去泡菜国当 idol， 于是也开通了自己的微博。前世我没太关注这些，现在我手上刷着微博，逐渐瞪大了眼睛。还真别说，于恩娜还真有2把刷子，或者说真的很会维护粉丝。她微博名字叫 Nana， 每天早上6点，她就会在微博上问候粉丝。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，宝贝们早上好呀！下面一堆粉丝留言，哇，娜娜每天都起这么早，起床训练了吗？越努力越幸运，娜娜未来可期。可是我知道，她每天5点半闹铃就响了，一直持续半小时，但是她又不下床。前世我为此和她吵过太多次，我说她要是不起床，就别设闹铃。可于恩娜依旧我行我素，只要我在宿舍，每天都是如此反复。搞了半天，她是发个微博，然后接着睡觉。接着往下翻，还有很多她满脸油光、嘟嘴比心的照片，明显是高 P 过的，还有在宿舍拍的舞蹈视频，动作僵硬，很不协调。甚至还有一些付费照片，只对粉丝团开放，而且解锁需要99块。她心机的开大美颜，把所有重心都放在炫耀自己的美丽上。凭借着一张泡菜国的脸，还有许多泡菜国热门的 idol 妆容，特别是引人注目的水光肌，微博居然收获了50多万粉丝。但是很明显，粉丝年纪都很小，却追着于恩娜叫女儿。女儿，你是我最珍贵的人生限定，妈妈爱你。以恩开头，以恩结尾，你用可以滑滑梯的水光肌撑起了整个内娱的门面。如果全世界质疑我女儿，我会挡在女儿面前质疑全世界，抵挡所有流言蜚语。下面有路人质疑，粉丝们会立马开喷。再说一句，你正主立马包庇。小崽子，你们粉上胡咖就少来蹭我们女明星，滚开不送。每每有这种骂架，于恩娜就现身了，也不说支持粉丝，也没有支持撕逼，而是浅浅的点赞一下粉丝骂人言论，煽动粉丝帮他到处发癫。看着他粉丝到处撕逼，甚至还矮化本国，我越看越恼火，怪不得总说粉随正主呢。随手申请了一个 ID 叫上网只维娜的小号，我关注了于恩娜，紧接着大手一挥，买下了她20几张油头粉面的照片，一口气花几千块。很快我就收到了一条私信，宝贝，欢迎来到 Nana 的美丽世界，加入我的粉丝团。我点开邀请链接，却没想到弹出来的是一个付费窗口，加入他的粉丝团还需要再付699元。我冷笑一声，对我来说这些不过是小钱，可是他的粉丝都是学生，要省多少顿饭，要问父母闹多少次才能凑够这张入门券。我又静静观察了一会，发现都是粉丝们在吹彩虹屁，而于恩娜几乎不会下场搭理粉丝，只有个别有钱的粉丝送礼物，他才会出来道谢，送的大的他还会蜻蜓语音唱歌。辅导员和我说于恩娜是贫困生，让我多照顾，所以前世被他恶心到，我一想到他读书不容易，就忍气吞声，不和他计较。现在想来，他就是彻头彻尾的烂人，压根不配我的同情。想到这儿，我一口气刷了5台保时捷，一个花篮。我要求清屏，我有好多话对娜娜说。管理员表示同担实力恐不如私，立马帮我清屏，将话筒和群舞台交给我。于恩娜头像也显示在线，整个群里几百人都在等着我说话。我故意等了2分钟，一言不发。等到终于有人耐不住，管理员也偷偷撕戳我，所有人的注意力都被吸引的时候，我火速甩出一张照片。那照片只有模糊的侧脸，看不清五官，但是脸又肿又油，看着就像油浸馒头，一味十足。更主要的是背影，身材虽然还可以，但是皮肤黝黑，又黄又瘦。娜娜，有人发黑照说这是你，真的吗？没等众人反应过来，我又发了好几张照片。水光肌的脸上是一缕一缕的刘海贴着脑门，身上皮肤粗糙，周围垃圾成堆。照片里的人毫无形象的架着脚，他背身坐在椅子上，身上穿着打歌舞台的衣服，群内都是真爱粉，只一眼就认出来了，这就是前几天于恩娜视频里的衣服。3分钟群禁言结束，群里炸锅了，大多是骂我然后维护于恩娜的，但是也有小部分声音在怀疑，在破防，甚至有人直接退了群。我还看够热闹，就被于恩娜踢出了群。意料之中的是，我也不慌，而是反手截图，向系统提交了索赔申请，将刚花的所有钱都要了回来。饭圈对家遍地，何况是于恩娜这种到处树敌的，得罪了许多家粉丝。除了维持住一些低龄脑残粉，其他人压根不买他的账，就等着他犯错好到处发黑稿，火速退群那些估计就是了。
想必我这些照片明天就会传播开来。宿舍炸耳的泡菜国歌终于停下，取而代之的是于恩娜咆哮的怒吼和破防的稀巴声。想到于恩娜现在抓耳挠腮的破防模样，我心里就暗爽了。摸出枕头下的耳塞，我闭上眼准备睡觉，可突然床帘从外面猛地扯开，我一睁眼对上了于恩娜扭曲的脸，她手上高举着又尖又粗的针管，对准了我的脸。她眼球突出，瞳孔充血，像鬼一样恶狠狠瞪着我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群里那个是你吧？那种角度的照片不是你拍的，还能有谁？贱人，把我害惨了你也别想好过。说着，他捏着针筒猛地朝我扎下来。他狰狞的脸一下子让我记忆开闸，前世痛苦的回忆倾泻而出，重生到现在憋着的火气和怨恨一下子爆发。我抄起枕头挡住针头，顺势挡住于恩娜的攻击，又猛地坐起来，扭转身子，用力一脚就踹在于恩娜的猪脸上。她重心不稳，向后倒去，狼狈地摔在地上，龇牙咧嘴。你疯了吗？你敢打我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下床抄起羽毛球拍，冷冷地看着他。我管你是谁，你是不是有病？大晚上的不睡觉搞刺杀是吧？什么照片什么群？你要是不会说人话，我也略通一些拳脚。那照片不是你拍的，可是宿舍只有我们2个人啊。见我黑了脸，又满身躁怒地逼近，于恩娜有些慌了。她扯出了个僵硬的笑，摆摆手道：不是就不是吗？都是室友，你有必要发那么大火吗？我冷哼一声，放下球拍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前段时间我都没回宿舍，什么照片？你少往我身上赖，有病似的，谁愿意和你做室友？说着，我开始收拾起自己的东西。听着我理直气壮的一通骂，于恩娜却放下了戒心，若有所思地翻起了手机。她也不管我了，在一旁嘀嘀咕咕的。不是你，那会是谁呢？这段时间宿舍除了你，就只有……于恩娜的声音戛然而止，而背对着她的我意味深长地笑了。我在本地读书，没课的时候我都直接住家里。暑假刚结束没多久，我是昨天才搬回寝室的，所以一整个暑假宿舍里都只有于恩娜。但我昨天回宿舍，垃圾桶里的子孙袋，还有阳台上挂着的男士内裤，包括卫生间的剃须刀，无一不再透露宿舍有男人住过。除了于恩娜那个泡菜国人男友崔明浩，还能是谁？前世的屈辱从骨头缝里钻出，磨得我心里火烧，牙也痒痒。这辈子他们2个狗杂碎，我谁都不会放过。目的达到，我麻利地提着行李箱摔门离开。狗咬狗，我最喜欢看了。不出我所料，于恩娜很快发现那些照片是她泡菜国男友拍的，因为他有些名气，就拍他黑照卖给营销号赚钱。前世他照片不久后也会被扒出来，我不过推波助澜一下，让他发现了幕后黑手罢了。有人看见他怒气冲冲，跑去质问崔明浩，结果那泡菜国男眼睛比绿豆小，心眼子却贼多，说是他倒贴，甚至爆出了他不检点邀请他过夜，要去学校那里告他。最后不仅用泡菜国语把于恩娜大骂一顿，还怒扇了他几巴掌。于恩娜也不是好惹的主，扬言要找人揍他。可是最后不知道崔明浩凑到他耳边说了什么，于恩娜一下子泄了气，灰头土脸回去了。听说倒贴了几千块。紧接着第2天，于恩娜的黑照就在粉圈里小范围的传播开了。作为海选小有名气的选手，于恩娜除了一张偷里偷气的脸，更多凹的是努力人设。什么对身材管理严格，什么时刻保持着舞台状态，是天生的 idol。那些照片一出，她所谓的努力自然就不攻自破。于恩娜微博粉丝一夜之间掉了10万，之前她圈地自萌收粉丝的钱，这些也都被扒出来批判。我用了点小手段，很快就帮她登上了热搜。这事情一下子闹大，连海选的节目组都暗戳戳回应，发文表示希望选手们都能做真实的自己，而不是活在滤镜里。这通发言明显就是针对于恩娜。她的粉丝本来就年纪小，被舆论一洗脑，开始大规模的脱粉，于恩娜却迟迟都没有发回应。就在所有人都觉得她会消耗自觉退圈，或者从此销声匿迹的时候，于恩娜发了一条微博，是一条无声的视频。视频里是她全素颜的全身照，照片没加任何滤镜，她也没穿花哨的衣服，而是穿了学院的 T 恤。她垂眸看着镜头，眼圈明显红了一片。在这场众人围剿的网络暴力下，她显得尤为可怜，一下子吊起了网友的同情心。不光如此，视频里她皮肤吹弹可破，泛着水光，显得楚楚动人。令我惊讶的是，不仅是脸，她身上的皮肤就像是开了磨皮，紧致细嫩，像蚌壳里的珍珠，是十分莹润白皙，哪有半点以前黑瘦的样子。有好事者还去分析了视频原件，经过证实，的确没有 P 过。原本翻天的舆论一下子拉扯了回来，评论区都在说之前的照片一定是被人黑了，现在视频证明娜娜是纯天然的大美女，是沧海遗珠。她不经意之间露出校徽，又让人扒出来她是一名研究生，之前收粉丝的钱也只是为了追梦。高学历大美女还受了委屈。一夕之间，于恩娜斩获了颜粉、内疚粉和慕强粉的心，不仅脱粉的人火速原谅回关，微博还涨了30万粉丝，就连节目组也偷偷删掉了之前的点评，关注了她。不出3天，于恩娜就认证了红 V， 成为炙手可热的选秀新人。她一连发了几条朋友圈，不再只展现猪油糊脸的水光肌，而是高调的发了许多全身照，大胆秀出比牛奶还要白的好皮肤，并且配文清者自清，风雨终究掩不住彩虹。下面点赞一片，一时之间她取代了张英，成了新笑话。看着她春风得意，我却并不着急，因为我看到照片中她胳膊和腿上都有红彤彤的小口，不仔细看还以为是蚊子包。可是我再清楚不过，那是她扎针留下的痕迹。那针孔密密麻麻，于恩娜一定是将所有的鲑鱼精子一次性注射进了身体里。想到那诡异的场景，我就觉得她白嫩的皮肤下隐隐发着绿光，那清晰可见的血管里都裹着粘稠脓浆，而那些一跳一跳的卵细胞都顺着她血液流进了肺腑。我越想越觉得毛骨悚然，翻出了几天前偷拍的视频，将小瓶子的标签截图下来，发给了我姐。
他是开医美机构的，可能对此有些了解。想了想，还给他发了条消息：姐，我想买这个美容液，你有渠道吗？爸，消息还没发出去5秒，我就接到了我姐的电话。我还纳闷着，平常忙得脚不沾地的她，怎么今天这么闲吗？结果刚接起电话，就被她劈头盖脸一顿骂：江雪，你丫疯了是不是？你要是打这个玩意，我明天就告诉爸妈，把你腿打断。你之前打过了吗？啊，说话，你现在人在哪里？我马上过来带你去医院。作孽呀，我亲眼看着长大的小奴才，怎么就……我无奈扶额，姐我没打过，还不用给我哭丧。听我说清楚来龙去脉后，我姐才长舒一口气，严肃地和我说，这个鲑鱼精子在泡菜圈的确流行过一阵子，是提取鲑鱼精子中的 DNA 注射到人体，以达到紧致皮肤的功效。我疑惑问道，那不是还挺好的？是挺好的呀，可你这张图是盗版，人家原版叫赛若菲，你这是赛若菲，而且这项提取技术要求很高，这美容液1小瓶就要20万，只流传在贵妇的圈子里，你这一看就是假的。听说现在很多微商仿制这个美容液，里面放的其实就是虫卵加了激素，即时效果确实显著，那批人都赚疯了，准备着卷钱跑路呢。可咱们正规的机构，谁敢赚那个晦气钱啊？姐姐的语气越来越沉重，打那完以后，不少人都出事了。你说烂脸也就罢了，到最后那些人简直惨不忍睹。姐姐深吸一口气，终究还是没说出什么。那要是有人往全身注射呢？还注射了很多。电话那头的声音明显有一瞬间的凝滞。那现在的他就已经不是人了。我还没弄懂我姐那句话的意思，就被更离谱的事情吸引了目光。于恩娜的爆火，顺带带火了泡菜国的选秀。节目组为了蹭热度，选择提前开始选秀，并且全网直播，还特意把于恩娜选为种子选手，作为第一天的压轴。于恩娜也不负所望，一亮相就惊艳了苦苦等待的粉丝。比起之前视频里素颜的她，今天的她精心化了妆，加上精美的服装，说一句美若天仙也不为过。她一出场，现场所有的人都屏住了呼吸，就连主持人看到她都愣了好几秒，才继续结巴着开口。而且她的皮肤更白了，白的和周围美女不像是一个涂层。在灯光的照射下，外面的一层皮肤薄如蝉翼，就好像生鸡蛋外的那层壳膜，只要用力一戳，里面的液体会喷涌而出。于恩娜笑容甜美，可却走得很缓慢，就像是用尽了全身的力气。她穿着超短裙和露肚脐的甜美打歌服，尽显娇美白皙的好身材。可是随着她的脚步，众人慢慢发现出了一些不对劲。尽管于恩娜努力微笑，脸上却被汗水浸湿，走得十分吃力，不仅是摇晃，而且她踩下一步，身子就蓦地矮上一截，一摇一晃，一高一低。她的身子就像是水做的，随着走动，隔着皮肤都一荡一荡的。于是他停下了脚步，没有舞蹈，也没有任何的动作，只是站在那儿僵硬地唱完了一首歌。节目组也发现了端倪，立刻切了远镜头。直播间议论纷纷，有说他偷懒的，也有说他身体不适的，但很快都被他漂亮的脸给俘获。女儿好棒，妈妈真骄傲，颜值即正义 ，idol 就是要娜娜这样的。跳舞以后去训练不就学会了？这样的脸蛋天才，我看着就赏心悦目。你们不觉得他入场有点怪吗？一瘸一拐的，感觉喝醉了似的。奇怪什么？人家可能是高跟鞋站久了，腿麻了不行吗？一场选秀下来，节目组人精似的删除了奇怪的走路，直接剪辑了于恩娜惊艳的亮相和几句修音的歌曲，发到了短视频平台。于恩娜这下彻底火了，节目组迫不及待地宣布她晋级，还想邀请她作为下一场的评委接着出场。还有许多国内的经纪公司想要签约她拍戏，甚至开出了高价的片酬。就在于恩娜一夜爆火的时候，她却突然消失了。她消失得无影无踪，不仅没参加接下来的选秀，而且每天准时更新的动态也全部停了。最后信息不回，电话不接，就连定位也消失了。辅导员急得团团转，他的粉丝也跑来学校寻人，还找到了身为室友的我。我刚开完会，就被一群拿着手幅、偷气十足的粉丝围住。你是娜娜的室友，是不是你嫉妒娜娜是女明星，所以绑架了她？你快点把娜娜交出来！我差点气得翻白眼。我这学期搬出去了，不住宿舍，也不知道她在哪，但是吧？但是什么？你这混蛋，小心我们对你不客气。我语气犹豫道。我搬走那天，她好像和男朋友吵了一架，她男朋友还对她动手了呢。最后，在我被迫被逼问出她男朋友的名字后，她的一群粉丝蝗虫过境一般，浩浩荡荡地往外国人宿舍的方向跑去。我左右无事，也晃悠晃悠跟了过去。算是我小看了粉丝的战斗力，他们竟然不顾保安的阻拦，直接砸破了门禁闯了进去。乌泱泱一群人迅速挤满了楼道。崔明浩还在梦中，就直接被人扇醒，拖到了走廊里。他睁开眼，对着的是一张张怒气冲冲的脸和四面八方传来的问询，吓得他张嘴又是泡菜语，又是磕磕巴巴的中文，胡言乱语的，最后干脆扑通一声跪在了地上，磕头求饶，不停说着米亚奶。但是很快，有人在他寝室里翻出了于恩娜的物品，有他穿过的衣服，还有空钱包，甚至还有许多于恩娜的随身物品，粉丝们一眼就认出来了。这些东西表明，他们偶像的消失绝对和眼前这泡菜国人有关。没有，我还没有下手，不是这样的，我可以解释，你们听我解释。崔明浩脸色灰白，裤腿里有不明液体渗出。慌乱中，他的话露出了马脚，一下子引爆了粉丝高涨的怒气。也没人再听他说什么鸟语，而是上去就打，势必要为偶像出一口恶气。我就远远看着崔明浩发蜡捏出来的精致头发，连带着头皮都被揪下来，看着他被一人一拳，被不知道是谁的脚踩得发出杀猪般的嚎叫。又不知道是谁掏出了随身带的保温杯，对着他的头就是哐哐几下，砸得他头破血图流。慌乱间，他的一只眼珠被抓爆，手脚被挤到扭曲，整个脸涨成了猪肝色，几乎不能呼吸。他用仅剩的一只眼睛往外望，看到了有几面之缘的我，伸出手来向我求救，却发不出任何声音。
没过几秒，他的手就被人踩住，整个人都淹没在了人山人海中，再无声息。前世的我被他折磨得窒息而死，有怨说不出口，所以他现在求救不成，被千万人践踏，也算是报应。等了一会，我才抹去笑出来的眼泪，报了警。11，突然有个人惊叫一声，没了。紧接着粉丝四下散去，也没人拦得住。等到警察赶来的时候，里面狼藉一片，救护车也火速赶来，抬着担架的医生冲了进来。可是等他们到了第一现场，所有人都惊呆在了原地。崔明浩没了，是物理意义上的没了。他被人踩踏，被人暴打，血液飞溅到墙上，肉踩进了地里，就连骨肉都被人踩散，被逃跑的人群裹挟带出，散落的到处都是。有个年纪小的警察当场就晕了过去。警察高度重视，却因为粉丝人多，而且大都是未成年，十分难办。可人死都死了，眼下最关键的是找到生死未卜的于恩娜。随着进一步的排查，警察发现于恩娜确实在消失的前几天来找过崔明浩。可是监控显示，他除了少了些衣服，还把钱包、手机等都放下，好好的走了出来，并没有被崔明浩杀害。可是当晚他走进监控外的小道后，就再也没了踪迹。警方排查了摄像头，发现他既没有从学校里出去，却也没有出现在校园内的任何监控里。这就是一桩怪事了，难道人还能凭空蒸发吗？随着警察加大排查力度，更多的污秽才慢慢的浮出了水面。12，他们翻查聊天记录，发现于恩娜和崔明浩不是一般的男女关系，两人之间纠缠着许多金钱来往。于恩娜每次会几千的给崔明浩打钱，来购买一种泡菜国进口的美容液，叫桂玉精子。如果缺钱了，他就会用身体代替。特别是最近1个月，于恩娜对这种美容液十分渴求，几乎隔一天就问崔明浩索要。可是崔明浩的胃口被养大了，知道于恩娜火了，他开始不满足于小钱，张口就要10万块一瓶美容液，这几乎就是不要脸的勒索。可是没想到于恩娜很爽快的就答应了。他掏空了粉丝的口袋，也掏空了身上所有的钱，包括潮牌衣服和名牌的钱包，他通通都抵给了崔明浩，只为那一瓶美容液。为了维持美貌，守住做 idol 的黄粱一梦，他几乎是痴狂了。最初1天1瓶，到后来他不打就不痛快，1天5、6瓶的往全身打，来维持所谓的水光肌。警察猜测，他那晚来崔明浩的宿舍，也是问他要美容液的。这种神秘美容液被推到风口浪尖，一下子吸引了警察的注意力。他们发现崔明浩所谓的进口，不过是从无良微商那里买来，转手就给了于恩娜，来赚取其中的差价。再深挖下去，他们很快又发现，那美容液里装的不是宣称的桂鱼精子 DNA， 而是各种虫卵，有青蛙卵，有昆虫卵，还有不知名的各种虫卵。注射了激素以后，能在人体内繁殖，造成一种皮肤膨胀发白的假象，实际上是肉皮分泌坏死，才显得苍白。这说是美容液，其实就是害人性命的毒药。警察十分重视，联合了网警，对这些微商实施抓捕。可是1周过去了，还是找不到任何于恩娜的踪迹，难道她真的消失了吗？学校里人心惶惶，网络上也众说纷纭，都在猜于恩娜到底去了哪里。大多数人都觉得她是美容液打多了，皮肤溃烂，所以才偷偷藏了起来，不让人发现。也有人说她卷了粉丝的钱，早就移民到泡菜国去了。就在所有人都在疑惑时，警察却遇到了新麻烦。他们发现在于恩娜消失的那个小道边有一个水池，之前他们就尝试打捞过，水池里并没有捞出尸体。可是最近不知怎么的，那水池突然爆发了青蛙潮，每天都往外跳出许多青蛙，密密麻麻的青蛙布满林间小道，十分的恶心瘆人。这时有个警察嘀咕道，按理说快10月份了，最近还降温，青蛙应该要慢慢冬眠了呀，哪来的这么多青蛙呢？他这话一说完，气氛诡异的安静了下来。所有人脑子里都有一个共同的猜想，却没有一个人敢说出来，因为如果是真的，那实在是太惊悚了。13，又过了1周，警察宣布了于恩娜的死亡消息，池塘周围被封锁，没人知道具体真相。学校也下达了命令，不许我们靠近妨碍警察办案，也不许传播任何关于于恩娜的消息，否则就要进行处分。他们只说于恩娜失足掉进了池塘里，又被埋在淤泥中，所以耗费了太多时间搜寻。可出结果那天，我明明看见一批又一批的警察进去，却又捂着嘴出来吐，又有几个法医进去，然后失魂落魄地走了出来，像是看到什么骇人的场景。最后于恩娜父母过来闹，他们说警察办案不力，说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一个老警察只能面色沉重地带他们走进了树林。那天下午，好多人都听见了于母凄厉的惊叫声，还有最后昏厥被抬出来的于府。我在食堂吃饭，对面坐着几个同学，正压低声音说着八卦。你们听说了吗？那个于恩娜是被青蛙吃了，死得好惨，所以才有人被吓晕了。啊，可我听说她是美容针打多了，最后皮肤都被溶解了，所以警察找不到尸体。哎呀，你们都别说了，好晦气啊！和你没仇没怨的，你管人家怎么死的？就是觉得她长得好看，蛮可怜的。我抬眸出声打断了他们，但也有可能是她自作孽呢。毕竟天作孽有可为，而自作孽不可活。在他们的惊讶中，我走出了食堂，外面阳光灿烂，慢慢照暖了我冰凉的身体。